进场。看演唱会挺有意思的，是吧？看演唱会其实也挺有意思的，都在那进场了似的。凭借理性，我们都盼着长大，未来有太多的幻想，新的世界那么大，每一天都想放假，我们都害怕长大，长大后有太多失望，勇敢的心去建立一种童话的家。不再长大。